今天教给大家怎么样从网上去挑花和选花。不论是买什么植物，首先要考虑这个原盆原土，尽量的不要买那种裸根的。你比方说卖给你个多肉什么的，看看是不是这种根系都长得这种很固定啊，又或者是其他绿植类的，看看根系，一定要看这种根系还有土，尽量的要选这种满根的，不要选那种胶泥土的，但大家买回去以后养护起来会比较困难。好吧，一定要是这种圆盆的，或者是带盆栽好的那种盆，长得根系比较满的。第二个呢，你看它的一个长势嘛。如果说你在直播间里面拍的话，有一物一拍就拍一物一拍，没有一物一拍怎么办？你就可以认准我这张脸，像我这种，你像我们家，店那边的话，这个店铺评分做到4.97，店的话能做到99.7%，这个东西你就放心买了，它不会坑你，对吧？你要一看它这个带货评分3.4，我天，你还去买，对吧？那你肯定被骗，不要贪小便宜。基本上呢，第一看品相，第二看这个根系，是吧？看那个带货口碑，一般就没什么事了，没什么可挑的，主要是这些个事。还有一个呢，尽量的不要去比价，相同的东西它会差很多价格的。今天我也算过一个账，你就比方说这一盆花，打个比方说，从我们基地拿出来10块钱，你猜到你手里边多少钱？30。30，你觉得挣钱吗？你敢不敢让我给你算账？老花一妈妈课堂开课了。为什么孩子咳嗽老不好？30哈，因为销售和种植是两码事。销售的话，电商销售它有扣税，平台也会扣。平台的话一般是扣5%，但外地扣税，加上合理的自己必掉的税6%，就得扣2块钱接近。咱们30就减2，就来到了28。纸箱加2块，26。打包2块，24。快递费4块，20。再加上那个售前售后去2块。有人说啊，售前售后也是钱嘛？售前售后，他因为啥呢？你卖的批量一旦多了，这个东西，他就要去考虑什么呢？配货呀、打包啊、贴单啊，是吧？他肯定有错的呀，扣2块不多吧？成本来，这现在就剩18了，18，货损呢？你知道吗？就是你像发出去10颗，肯定有一个，比方说有快递疫情啊，这乱七八糟的，有退货呀，这什么的，咱们算10%不多吧？去3块多少钱了？还剩15块钱，剩十五。才挣5块钱，还没算完呢，再去掉仓储费用呢。要是主播直播的话，他还得去5%，还得去1.5块，5块钱去2.5块，还挣2.5块，你就30块钱一盆花，一个老板能挣2.5块，算是这个。行了，简单易懂就行了。所以说呢，很便宜的东西肯定是有问题的，他没有问题的话，你过几天也看不着他了，因为就赔没了，就是撂了。我说老板，你卖的这么贵。不是我卖的贵，我卖的不贵，你比吗？只要能活下来的，你比比，是不是就是一个良心价了？好了，这老板一讲话去了，全部都点个赞，前人问题，四面六言，拜拜。嗨，嘿嘿嘿嘿。